操作不够秀，人头抢着溜，粉丝有所求，评论底下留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整哥。新英雄盾山即将上线正式服，之前的盾山一直都没有声音，连技能音效都没有。眼看新英雄即将上线正式服，天美也坐不住了，就像小学生暑假作业没做完，要开学了，匆忙赶作业一样，搞得这个5毛钱音效，盾山憋屈大喊。好吧。这个盾山是史上话最少的英雄，因为天美好像一句话都没给。我们先来看看出场动画，还是可以的，各种变身好像很牛批的样子，就是长得有点丑，没有高科技的感觉，更像是个石灵或者是石傀儡，可是却配这么高科技的声音，有点违和啊。你看鲁班的出场动作多欢乐啊！我们先来看看盾山的技能音效，一技能是这样的，而且推到人也有个小音效。然后是2技能。就这样，这个是大招，好棒棒。还有一个修塔的被动，还可以。难道盾山真的是一句台词都没有吗？我不信，我蹲个半小时。看是不是真的一句话都没有。好吧，我服。正哥在这里蹲了半个小时，旁边的青蛙都比盾山有动静。这个盾山连个意外的音效都没有，不知道正式服有没有呢？不然玩这个英雄的玩家一定会闷死，因为没有语音特效，感觉很不带感，少了点灵魂。搜索正想玩，想你所想，玩者为王，喜欢就点击关注吧。